倒霉的小疣豬被母獅抓住了，然而母獅卻並沒有一口將其吞下，反而像是对待自己的孩子一樣，耐心地舔舐着小疣豬。是母獅爆發了跨越物種的母愛嗎？還是这只小疣豬有着什麼特殊的求生本領？事實上，這溫情脈脈的畫面背後隱藏着動物界最高明的戰術。母獅是想用還未斷奶的小疣豬將母疣豬引出來，那麼母疣豬究竟會不會上當呢？結局絕對讓人意想不到。就在半個小時前，疣豬媽媽帶着幾頭小疣豬出門覓食，不巧的是他們遭遇了幾頭母獅的追擊，疣豬四散而逃。儘管疣豬是著名的短跑健將，一溜烟就能鑽回洞穴，但在經驗豐富的獵手面前，這種防禦顯得有些脆弱。疣豬洞穴與野兔錯綜複雜的地下迷宮不同，疣豬挖掘的洞穴結構通常非常簡單，深度往往只有短短的3米左右。這種淺嘗輒止的防禦工事或許能防得住花豹，但在具備強大力量和挖掘能力的獅群面前，這個洞穴不僅不是避風港，反而成了一個封閉的死胡同。獅群沒有絲毫猶豫，直接採用了最原始的手段——挖掘。隨着泥土翻飛，洞口的防禦土崩瓦解。混亂中，一只行動遲緩的小疣豬當場被母獅叼走。本以為這頭母獅會將小疣豬一口吃掉，可它卻做出了反常的舉動。它叼着瑟瑟發抖的小家伙，特意來到了一片視野開闊的空地。他放下獵物，開始清理小豬身上的泥土，眼神卻時刻警惕地掃視着四周的灌木叢。看到這裡，母獅的真實意圖已經很明顯了，它在釣魚，也可以說是引蛇出洞。對於一頭幾百斤重的成年獅子來說，這只幾斤重的小疣豬根本不夠塞牙縫，甚至無法補充它捕獵時消耗的熱量。吃掉它性價比太低。母獅真正的目標是躲在暗處不敢現身的疣豬媽媽，她將幼崽作為一個活體诱饵，試圖利用母親的護犊本能誘捕一頓真正豐盛的大餐。時間1分1秒的流逝，四周死一般的寂靜。顯然，疣豬媽媽比想象中更加謹慎，或者說更加恐懼。長時間的等待消磨了雌獅的耐心，他決定加大籌碼。原本的溫柔瞬間消失，雌獅張開大口，精準地咬住了小疣豬的脖颈。請注意，他並沒有用力咬斷喉管，而是控制着力度，故意制造劇痛。小疣豬發出了凄厲刺耳的尖叫聲，四肢在空中無助地亂蹬。這絕望的哭嚎聲穿透了草地，直擊疣豬媽媽的耳膜。然而，整整半個小時過去了，母疣豬並未出現。很顯然，疣豬媽媽放棄了自己的孩子，母獅失敗了，它只能吃掉小疣豬。這只小疣豬的遭遇雖然令人心碎，但它用短暫的生命告訴了我們一個關於大草原的真相：在這裡，活下去永遠是凌駕於一切情感之上的最高法則。